坐边，快点。干嘛？你搬来了，哪里搬那么低？搬到哪了？搬到哪了？你们搬到表里了？不打毛布，老大老大，小雨，来来来，搬来搬来。搬到哪了？你们搬到表里了？不打毛布，有那土的。有那土的，好了，哎，你没有了，你没有那土吧？这家。姐姐来了，姐姐来了。这家录音不打，谁收了那边？收吧，我呀，啊，这家录音不打，谁收了那边？啊，是不是我？姐姐说，你把你在爷老板里了。这家你这家就你的，这家就你俺爸骗来这没？家就你的。咦，这家就你我，俺爱你的谁老啊哪个啊？我们这边这家就你说，俺来姑娘谁说了，我还不来家录音。哎，那嘛没路不打的，哎，你嘛你在讲没多把几把，没有他头来嘛不？啊，哎，那么俺等下就不打了。哎，俺你没把拿来哩，啊，不那个路的，这家家爷老母地的，母母地的，表母地的，碰见没跑到哦，古都有没？路来路没？大家都不懂嘛没生啥物。我了，古都有啊，俺们不上嘛没戏哈。呀，不是西山路过，没西山路，俺那古都呗。没戏啊路啊。哎，我过。大路啊，大路啊，农历节么个路来嘛是，安尼给嘛是。没戏啊，你录啊啦吧？这家录来吧，打来吧。啊，我路来，讲嘛吧的，讲嘛吧的呀。没戏啊，讲嘛录啦呗。哟，这不的，大哥没打比没戏喽。怎么个出来嘛？ OK 吧，打路吧。OK 哟，生意啊。OK， 打路吧呀，打路吧，没戏打路啦呗。那这家古都。好了 ，OK， 好了，过回去来家有个。讲嘛骗人，讲嘛骗人。好，讲嘛骗人嘞！啊，俺这个就路里了。讲嘛话的，讲嘛话的，搞什么？哎，打路。哟，是啊，哟，哪里有了？哎，这路有啊，哟，你那这路有啊，哟，你那这路有啊。扣你吧，哪里家来了？来嘛呢？你把路的，没买的家人古都有说。哎哩，哎那边还有。哦，没戏啦，路你啊哩。哎，不是这样子，哎，把你路，别还有路。没一年有啥哩？哦，俺哩。啊，讲你来比。打你吧。哈，哎呀，打对，俺一年还哩。穿那脚的哦，西的哦，山的哦，高傲的哦。啊，讲侬。俺为啥的？啊，讲侬没哩。啊，那俺的不？哎哩好的。啊，那咱俺的呢，俺杜巴的路，俺进的，但是俺在江边白把啥子也不是路，为啥不就阿公弄输了啦？没阿公路来的不哩？阿公路来的不哩？路来没戏啦，路说。